如何提供一个创新、有效甚至颠覆性的解决方案。我们怎么样去捕捉到这些新的创意呢？我给大家几个参考的方向。当你在跟大模型去对话、去挖掘这些机会的时候，你可以从这几个方向去探讨。第一个方向，去找一些痛点，就是去看一些今天市场当中还没有满足的需求，或者说现在有解决方案了，但这些解决方案总是有一些瑕疵，包括在你的身边、社区、行业乃至于社会当中存在的问题或者痛点。这些问题可能是效率低，或者是成本高，服务缺失，体验不佳等等。一旦你发现了一个痛点，开始思考如何提供一个创新、有效甚至颠覆性的解决方案，你的解决方案就可能是有价值。这些方向是在日常生活中遇到的小麻烦、特定的行业的问题、新的技术 AI 的到来能否解决人们的这些痛点和机会。我想这就是 AI 所带来的效率。这是第一个我们可以去思考的方向，痛点和解决方案。第二个我们可以去思考的这个趋势和未来的方向，第一是看宏观。宏观我们今天有很多的因素，人口是一个社会的因素，老龄化、伊人化、少子化就带来了非常多的新的养老的需求、陪伴的需求、宠物的需求，包括社会的因素、环境的因素，还有今天年轻人的消费群体所带来的需求的变化。我想这一系列其实都是在这个背后当中，我们可以基于对于趋势的理解所去思考新的产品和新的商业模式。所以这是第二个，从趋势的角度去理解。第三个维度呢，是从你个人最擅长的、你最了解的、你的兴趣爱好、你的专业知识、你的工作经验等等，这些的个人的优势跟市场的需求结合起来，我想就能够找到更多的机会。所以这三个点，我告诉各位，艺人公司或者叫独角兽公司，我们在挖掘新的机会的时候，思考需求的三个点。这三个点，各位再来回顾一下。第一，找一些社会当中、生活当中没有被满足的痛点和需求。你看看哪些事情效率很低下，哪些事情过去的这个满足感不强，体验很差，我也没有办法解决。第二，未来的发展趋势是什么？技术上有什么趋势能够革新？人口的变化有什么趋势？环境变化有什么趋势？经济发展的变化有什么趋势？中国经济的政策上面有什么趋势？这一系列都是可以带来我们更多的机会。第三个就是我们个人最擅长的领域我们个人最擅长哪些领域的机会的变化，来去看看这些能够产生什么样的新的痛点或者新的需求。过去我们做这些研究会要花很多时间，我们要去通过百度去搜索、去做研究、去看研报。那今天的好处是在于，这些大模型把这些我们想要的东西，它帮我去全网搜集信息，它帮我整合成报告。我跟各位刚才去显示的几个点，包括像的谷歌，它有一个非常强大的功能，它叫做什么呢？它叫做 deep research， 就是深度研究。当我们需要一个行业的研究的时候，它会做得非常的深入，它可以基于你的要求，给你形成一份完整的这个行业的报告，去捕捉你的机会。过去这个报告可能是我们行业研究员需要花很多时间来做的，今天我们做这件事情，他们通过对全网的研究做 deep research。今天 ChatGPT 也能做 deep research， 包括 Google， 包括中国的这些 Kimi 都可以去做，找到行业的深入的机会这是最有效的方式。所以这是第一类，我想我们要去理解新的创意产生。